你见过这样的码头吗？这里是天津的一个散杂码头，码头分为泊位作业区、堆垛堆存区、仓库仓储区、营业厅办单区，各有分工。大家可以看到视频，货物卸完之后都会用扇布盖好，以防下雨，并且货物下面都会垫真木，一则为了防潮，另一方面为了在吊装的时候方便吊。这些堆存的堆垛在地上都会有编号，工人在作业前，调度会按照这些编号分别告诉工人，工人就会很准确地找到具体位置。这些货类编号有什么规律？